本节目由好书宝牌黄金油胶丸特约播出。浓痰久咳喊你好，快用好书宝。岳阳马上播出。有警示，有故事，这里是北方警示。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杨志。这份名单上的人都是欧美男性，年龄在30岁到55岁之间，单身。他们当中有设计师、艺术家、建筑工人，职业不同，国籍也不同。可他们之前的女朋友竟然是同一个人，一个90后的小仙女。This is 仙女湖山 office of 新宇。I am a translator of the police station. 这是11月，新宇市公安局仙女湖公安分局民警办案的场景。他们正在给一名美国男子做笔录，就一个多月时间，他们自己称他们是一个比较暧昧的关系，他用的是暧昧这个词。这名美国男子叫杰克，今年35岁，在美国纽约做房地产经纪人。他向中国警方陈述，之前通过社交软件认识了一个31岁的香港女性周蕊蕊，自己是做一个开一个按摩店。然后他自己经常会去国外旅游有一定的收入，然后自己还会进行一些投资。周蕊蕊告诉杰克，他毕业于香港的一所名校，毕业之后他不甘于现状，努力工作，才过上了理想的生活。就两个人不停的这种联系，包括他也会展现他自己的一部分的，就比如说我这边在哪里哪里消费，进行一些高消费的场所呀，包括一些高消费的地方然后也会跟他表明说我就是亮明自己有一定的经济实力，除了一些高等场所啊，然后一些就是比较时尚的一些消费啊，然后体现出自己就生活比较优越。聊天之后，双方慢慢的一个感情的一个增进，然后最后发展成为一个男女朋友关系。周蕊蕊称，自己之所以能够过上现在的生活，一部分是开美容院的收入，另一部分得益于投资理财。这钱都是通过这个平台，然后通过自己理财获得的。周蕊蕊向杰克推荐了一个投资理财平台，称有专业的分析师做投资建议，非常可靠。杰克观察了一段时间之后，陆续投了一些钱到里面，就陆续投资了13000美元，基本上到现在还没有拿回钱。悠远高真堂弘扬中医文化，全生命周期诊疗养一体医疗连锁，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一人一方辩证施治，高真堂道地药材秘法炮制，打造高方精品，中华高方专家，伴您健康百年。有警示，有故事，这里是北方警示，欢迎回来。民警克服国境语言不通等困难，通过调查后发现，杰克遇到的是一个专门针对外国单身男性的诈骗团伙。可令人不解的是，能和外国男友聊天交流，那英语水平自然了得，如此高素质的人为何要做骗子？新余警方又为何会介入调查此案呢？放后面，放后面，手放后，手放后面。蹲下，蹲下，蹲下，蹲下。杰克所认识的周蕊蕊，其实人并不在香港，他工作生活的地方竟然是在这栋废弃的楼房里。基本上是一个比较老的房子，基本上快废弃了。11月26号，新余市公安局仙女湖公安分局河下派出所的民警在日常巡查中发现，有一伙年轻人在这栋废弃的房屋里行踪诡异。他们正常的上班时间是12点钟，
到晚上12点，就这么一个上班的时间点，所以跟我们感觉就不太对劲。一般正常人不会在这种地方办公，那个、环境也不是很好，老的一个那种安置房样的，所以我们就觉得比较可疑。警方上午10点半赶到时，四名男性犯罪嫌疑人还在睡觉。平时做的什么事呢？你说开吧，你开店上店上店卖的什么东西？我一开始我就送了刚来，发现你跟我说详细的。你店里边多少钱？3000块钱。据犯罪嫌疑人交代，他们的日常工作就是用社交软件和外国的单身男性聊天，通过买香港的一些电话卡注册，然后再利用一些翻墙软件，在国外的一些社交 APP 婚恋网这种的，然后注册了一个那种相亲账号，并虚构了一个女性的香港的一个女性的虚拟身份。有时候多的话有可能要聊到10几20个人同时。对，是你去挖掘这种客户，还是客户主动来找你啊？也有主动来找我们的，也有去挖掘的，一般都是那种大龄的单身男性吧。郭熙今年20岁，之前他经人介绍来到新余工作，每个月的底薪是3000元，如果有人在他的诱导下进行了投资，他还会有一定的提成。如果对方表示有这个需求啊，就先一步一步的从小额的开始教对方投资，会先让对方在这个平台啊获取一定的利益，获取一定的利益之后再诱导对方进行大规模的一个投资。在聊天时，郭熙等人分饰两角，一面将自己扮演成在香港工作的独立女性，一面又假装自己是分析师，诱导受害人投资。分析师的话也就是模拟出来的，就没有这个人。你来吗？对，我虚构一个出来。分析师的话一般就是聊一下这个投资的这些嘛，他就是分析比方说这一段行情它会开始往上涨，就比较准确这一段。事实上这个投资平台是个虚拟的，是由这伙犯罪嫌疑人的上线开发出来的，上线在后台可以随意操控数据的变化，类似于股票一样的，你要买哪几只，买哪几只它到时候可能会涨，然后它因为它那个涨幅包括跌幅它是自己可以操控的，因为它软件是他们自己设计的，它自己可以操控，然后它先让你涨一点，让你尝到一点甜头，后续的让你啊进行追加这个投资，最后再一步一步的把你的钱套掉。投了以后是不是真的赚到了呢？没有，只是一串数据在那里，虚拟的数据，就是那个平台上的数据，也是你们后台可以操控的。对，节俭传下去，中国万年福，俭养德。有警示，有故事，这里是北方警示，欢迎回来。杰克等人将钱投入犯罪嫌疑人提供的平台后，将面临亏损或者无法取出的情况，从而造成资金亏损。而郭熙等人供述，他们是受雇于一个绰号叫小仙女的90后女性。那么这个小仙女究竟是什么人呢？她为何会想到去诈骗外国男性呢？小仙女真名叫李倩，中专学历，今年28岁，福建人。上半年她跟随男友来到新余，因为我这边没有什么朋友，太无聊了，每天都是男朋友他如果去忙他生意上的事情去忙，我就一个人待了1个多月，真的是太没事干了，太无聊，就想说自己做点事。而且有的时候跟男朋友比如说吵架，又想着女生如果赚点钱自己有点事业，就觉得可能比较好一点。李倩从前有做微商的经历，她原本打算做跨境电商，在网上搜索相关信息时认识了一个代号叫猪哥的男子，他就教我，他说现在跨境电商国外疫情又严重，又大家都不好做，然后就教我说教我做别的，然后告诉我这个也合法什么的，他教我去搜索这些，他说都合法，就让我去做。然后呢他说又不用囤货，又没有这么大的压力，然后呢他说国外人又爱投资，然后让我去做，然后就接触到这一块。李倩说猪哥教他可以通过推广投资平台来赚钱。
他投资进来的就可以，就是说拿像代理一样，就可以拿他投资的金额的5%这样子，抽个代理费。他说国外人很爱投资你，这个推广链接随便去论坛发都会有很多人。就这样，李倩招募了几个人，准备大干一场。按照朱哥的指导，他让员工们都伪装成漂亮的女性，专门找大龄的单身男性聊天。他跟我说，你看你做微商，有的时候朋友圈发照片也是要发漂亮的女生的，他说这个都是正常的营销方法。在聊天时，李倩要求员工们要表现得暧昧一些，他说这是在建立信任感。他会挑说，就是说聊得比较暧昧一点，可以说像谈恋爱的那样子的形式。因为他有讲说两个人需要建立一些信任感，然后我觉得也是，因为就像是我们卖东西做销售，可能也是需要有点信任感，人家才会买。一般聊天之后多久他们就会开始投这笔钱啊？周期的话是从7天到15天左右，然后有一些周期比较长的有可能要到一个月。在这短则一个星期，长达一个月的英语聊天中，郭熙等人其实都是靠翻译软件来完成的。你怎么跟外国人聊天呢？我们的话是有那个翻译的，就中英翻译，然后把他们的话也翻译成中文。对，然后把中文翻成英文。经查，有15名外国男性在该犯罪团伙的虚拟平台投了钱。目前，李倩、郭熙等人因涉嫌诈骗已被依法刑事拘留，上线朱哥还在全力追捕中。网络上的美女有可能是抠脚大汉，白富美可能居住的是这样的危房。虚拟的网络世界呈现给我们的往往不一定真实，所以在网上交易、投资、交友，尤其是网恋，一定要擦亮双眼。涉及投资转账，一定要慎之再。